我们现在就把整条牛排肢解完毕了哦。这个是板腱牛排，就是我们在好市多常买的那一种牛肉。今天我们来跟大家分享怎么把这个牛排整包处理起来，然后做成牛排。先在冰箱放个2天。现在这一块肉呢，已经就是在冰箱里面放了2天了。那2天之后，它的味道就会比较浓缩一点。表面呢看起来会像这个样子，比较干的模样，这是正常的，不用担心。那这个状态之下呢，我们就开始进行初步的修肉。我们看到表面这边它会有这个肥油哈，那我们基本上呢，先把这个肥油用掉啊。那把肥油消掉之后，我们再往下就会看到有这个筋。你看哦，这个就是油嘛，对不对？那你拍这边近一点，这个就是筋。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就是筋，这个是筋，这个是油。这个你可以留着牛油，或者是不要用。那这个呢，你就不要丢掉，这个可以拿去煮汤，煮牛筋汤，或者是做那个炖牛筋的那个牛筋包，这个很好用。我在修的时候会把它分开啦，基本上牛肉的构造就是这个样子啦，肉。筋、油，如果你要修肉的话，一定是这样：先把油剔掉，然后筋剔掉，下来才是肉。所以我们看这边，油、筋、肉。那我们现在就把这整条的表面呢，把它整理一下，把它筋跟油剔除掉。像是最后我们风干2天，它这个表皮会比较硬一点的这一个硬皮啊，你也要小心的呢把它削下来，因为那个硬皮第一个口感不好，然后第二个就是说它的那个味道也会比较浓，太浓了。那像这一个我们就拿去煮汤。我们这一面呢已经修整的差不多之后啊，就会翻面，把2面的这种外面的大筋全部都把它剔掉。来翻面一看，还有很多，那我们就继续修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呢就把这个肉修完了，可以看一下修完之后它就是完整的一条啊。然后呢，多出来的这一块肉呢，就是还是会稍微把它剔掉，因为你不剔掉的话，它中间还藏着那个筋啊。那如果你不剔掉，你在吃的时候，这条筋一定会割你的牙所以呢，我们就把这条筋从这个肉上面把它剔除掉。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肉、筋、油，那我们就是把这些油跟筋都把它剔除掉，然后就剩下纯肉的部分啊。但是呢，这一块板腱呢，一个让人家诟病的地方，就是肉跟肉中间还有一条厚的筋，然后切开给你们看一下。你看一下，板腱这边会有一条筋啊。不过这个筋你可以考虑要不要修啦，因为它其实在把它煎熟之后，这条筋也很好剔除掉。那我们现在这样子修完的肉呢，就可以来分成牛排的大小了。这一条比较大条，看一下，这一块大概4盎司啦。好，那我跟大家示范一下，你看一块牛排，可是它的中间会有一条筋。那我跟大家讲怎么把这个筋给它剔除掉。比较简单的方法就是想一下你要的量啊，这边中间有一条筋嘛，所以我们会把这条筋剔掉之后，它会变成上面一片，下面一片牛。那我们就把我们想要的牛的分量抓好。比如说，等一下我一份牛排的面积大概是这个样子的话，我就从这边下刀。下刀之后呢，我们看一下，它这边就有一条筋嘛。那我们就把中间这个筋剔掉，把这一片跟这一片分开来。先找到筋的位置啊，然后刀子就贴在筋上面，然后把它剔除掉。沿着这个筋末的轨迹啊进去，然后把这个
肉跟筋分开来。那之后，另外一边啊，也是一样，贴在筋上面呢，我们就把这个筋削下来，让它跟肉分开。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呢，这边就是把筋剔除之后，有2块牛排，我们就会有完整的轻肉的牛排可以使用了。单纯的牛排中间有一条筋的，那这个就是把筋剔除的牛排，这里就是剔掉的筋啊，有这么多然后这里是有。我们现在就把整条牛排肢解完毕了